为了以后和老公一起安心养老，我们花5万在农村买了这个豪宅，把它改造成了自己喜欢的样子。为了能欣赏外面的3间田野，2楼2个房间我们都装了大的落地窗。今天给2楼左边这个房间做一个这样子的柜子，顺便把新买的空调也装了，还找了一个100年老柜子改造成茶几。5一放假，阿春回来帮忙，这个木板真的结实，把锯台都干废了，放一个工具，看来要给老公安排一个多功能锯台才行。突然袭击一点都不厚道。出现一架钢琴，我会唱歌给你听，哪怕好多盆水往下淋。夏天快要过去，请你少买冰淇淋，天亮就别穿短裙，别再那么淘气。如果有时不那么开心，我愿意将哥哥秘诀给你，你其实明白我心意。为你唱这首歌，没有什么风格。柜子做好，刚好师傅过来安装空调。夏天快到了，要赶紧把空调装上。在网上看了很多评价，想着预算1万怎么能搞定我们家又要凉快又要省电的需求。看到了华凌3P 柜机和新风挂机，都说华凌是神机，买来试试看，才知道网上说的是真的假的。楼上这个房间大差不多40平左右，要凉快的话皮数就要大一点，所以装了3匹的空调。大出风口大风量，房间凉得很快，它还有冷媒环技术，就算我们这边夏天很热都不影响制冷效果。上楼的时候点开手机开一下，走到楼上房间就凉快下来了，舒服。楼下主卧主要是为了自己休息，装修灰尘啥的也很多，所以装了新风功能的挂机。看网上说还有升级版，60立方换气量，1小时就能让这个卧室空气换新一遍。也可以小程序操控，单独开新风1天也耗不了多少电，自己住的卧室肯定要空气更新鲜才好。房间太空了，老公说用这个100年老柜子改造一个氛围感茶几。其实这些老家具木头都挺好的，只是没有保存好，腿断了一只，问题不大，看老公如何改造。这样子就可以了哈。夏天快要过去，请你少买冰淇淋，天亮就别穿短裙，别再那么淘气。如果有时不那么开心，我愿意将哥哥秘诀给你，手感非常好啊。那老木头不一样啊。这个凳子叫什么凳子？什么凳子？这个，看来很像如意凳。如意凳。瞎说。为你切冻冰河，为你做一只扑火的飞蛾，没有什么事情是不值得。为你唱这首歌，没有什么风格，它仅仅代表着我想给你快乐。为你切冻冰河，为你做一只扑火的飞蛾，没有什么事情是不值得。为你唱这首歌，没有什么风格，它仅仅代表着我希望你快乐。哇，亮了亮了，这灯还挺好看的。为你放弃世界有何不可？夏末秋凉里带一点温热。哒哒哒哒哒哒哒啦哒啦哒哒哒啦哒啦哒哒哒啦哒啦哒。为你切冻冰河，为你做一只扑火的飞蛾，没有什么事情是不值得。满不满意？我已经装满了。这里还是空的啊？这里你打算怎么装啊？对呀。给你弄一个山寨版款的床。改造前，改造后，我们来看看效果吧。